你平时生活中也会遇到这种误会吗？多了，银行我信用卡都不打电话的，为什么？信用卡那边也是一样的嘛，文女士，那你听声音就是男的呀，然后他就说请让本人接听电话，一般就是我妈，我说你帮我打一下。平时生活中会遇到各种各样的误会，你们都是怎么化解的呢？眼前这无奈的是文女士，她就因为声音一直被别人误会。文女士说她从代购那里新买了一辆丰田卡罗拉，目的就是成为一个滴滴司机。买完车的当天下午，文女士就开始在滴滴平台注册账号，并开始跑单。开始的时候还是比较顺利的，文女士也已经适应了这份职业。但突然有一天，她收到滴滴发来的短信，内容是因为她账号违规被永久性封号。她也是莫名其妙的，她说自己才买的新车都是按平台规定操作，也办理了客运出租车驾驶员证。当她打开账号查看违规并被永久封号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你不能说你滴滴单方说我违规就违规，那你的证据在哪里呢？你车子平时有给别人开吗？没有，我这车都是自己开啊，我从不给别人开车的。文女士说，滴滴平台单方面认为她的车有租借别人的行为，所以就把她的账号给封了。文女士表示自己很冤枉。文女士很确定地说，账号或者车辆从未借给别人，而且跑单时平台经常抽查，她都有人脸识别成功，而且滴滴公司全程都有录音。随后文女士向滴滴公司提交了申诉，但由于行车记录仪内存卡太小，只能存储1天前的内容，最终导致她申诉失败，这让她很是委屈。她说如果自己违规了被处罚也就认了，但平台不提供任何证据的情况下就封了账号，她实在不能接受。事情真的如文女士所说吗？为了了解事情的情况，随后记者拨打了滴滴平台电话。21号核实到你有存在账号违规行为，依据平台规则的话，最终结果申诉失败了，账户呢无法恢复服务。就是怎么核实到他不是本人开的呢？是经由平台取证，或是经由乘客反映情况。客服表示确实核实到他有出借他人的行为。记者询问客服，不是有人脸识别吗？客服解释说只是抽查，并不是每一单都会人脸识别，还告诉我们录音以及客户的投诉也可能是封号的原因。说到这里，文女士仿佛明白了，于是她把身份证展示给我们看，原来外表以及声音都纯爷们的她是个实实在在的女孩子。我觉得可能因为我那个声音可能不像吧，像不像女的，像男的嘛。文女士说，可能自己生活中比较偏男性一点，声音也比较中性化，所以才让平台误以为自己把车借给了别人。她表示可以到服务站去进行身份核实，同时也希望滴滴平台可以给她一个证明的机会。随后记者把这个情况反馈给滴滴，他跟我们讲，他这个人脸识别每一次都做的，也都有的，都是他本人。所以目前情况已经发起申诉，进入平台进行审核。对方称已经发起申诉，没过多久，文女士的账号就恢复正常了。对于这件事，滴滴公司不应该给她道歉甚至赔偿吗？文女士表示，生活中这样的尴尬太多了，她现在也是见怪不怪，只是这次没想到因为声音的原因导致封号，如今恢复了，她也不再过多计较什么了。对于这件事情大家怎么看呢？你们生活中有遇到什么样的尴尬事件呢？欢迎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